宋仲基、宋慧乔是真的在一起了，实剧假戏真做的韩剧情侣档。这次终于不是狼来了，韩剧《太阳的后裔》男女主角宋仲基、宋慧乔闪电宣布婚讯的消息，相信让不少粉丝吓着醒过来。原本以为又是幻想文，没想到狼来了竟然是真的。经过这几天男女神结婚的洗版后，大家的小心脏应该也坚强了许多，可以平心静气祝福偶像找到真爱了。不过说起来，韩国演艺圈今年的喜事真不少，认爱的认爱，闪婚的闪婚，将成为新手爸妈的也好几对，而且几乎都是从荧幕情侣弄假成真，粉丝们粉红泡泡都要骂出荧幕了。今天的 Daily View 网络温度计就要利用 Triple 大数据关键引擎，带网友们一起来看看还有哪些假戏真做的荧幕情侣们了。 No 十，朱相玉车女两定情作，韩剧《华丽的诱惑》现况。2017年5月结婚，大家还记得在 Running Man 中拥有魔性笑声的演员朱相玉吗？他也是今年升格人夫的韩国艺人，对象是以电影《女高怪谈》出道的女星车一莲。2015年两人合作《华丽的诱惑》，戏中车一莲饰演深爱朱相玉，却因政策联姻另嫁他人，戏外两人因此擦出火花，在2016年公开恋情，交往一年半后在今年5月举行婚礼。正过着甜蜜蜜新婚生活的两人是闪到不行，在 IG 上大晒蜜月照片，闪瞎一票网友。 No 九，池胜李宝应定情作，韩剧《最后之舞》现况。2013年结婚，育有一女，这一对可以说是韩国演艺圈最知名的银色夫妻啦。有别许多演艺圈夫妇婚后女方多半会淡出，目前这对夫妇是事业家庭两不放。池胜近年因韩剧秘密 Kill Me Heal Me 即被告人在台翻红，而老婆李宝英则接连有听见你的声音、神的礼物、14天及悄悄话等代表作，逗趣的是先前曾发生池胜拍戏拍到一半前往悄悄话片场探班迟迟不回，最后被剧组人员强制领回的趣事。 No 八，金宇彬新米额定情作 Giordano 广告现况。2015年公开恋情，交往中演出《继承者们》中霸道深情的涌到爆红的长腿欧巴金宇彬，曾在2013年透露与模特儿女友交往两年，不过在2014年便分手，后来因为与辛敏娥合作拍摄 Giordano 广告擦出爱火，2015年5月公开恋情。至今两人始终极为低调，对恋情保护有加。不过今年5月金宇彬因罹患鼻咽癌宣布停工进行治疗，辛敏娥透过经纪公司表示将陪在男友身边一起对抗病魔，网友纷纷献上祝福为欧巴加油打气，希望这对荧幕情侣能有美好结果。 No 七，李准基全慧彬定情作，韩剧《朝鲜神枪手》现况。2017年4月公开恋情，被传说中的超级狗仔deep社逮到了演艺圈情侣数不胜数，其中一对就是李准基与全慧彬。两人在4月初公开表示因合作《朝鲜神枪手》互有好感，低调交往了两年。当然其实三十好几了谈恋爱没什么，但李准基却因此遭到网友批评，原因出在当时他接下石敬秀我耳边的 Candy， 与朴敏玲在节目中互动粉红十足，消息一出粉丝访福贵当头浇了冷水，引发反弹声浪，
后来李准基发表声明致歉，才灭了这场火。 No 六，李尚宇、金素妍定情作，韩剧家和万事成韩流始祖之一的金素妍结婚了。因为爱上女主播中的恶女英美，打开知名度的女星金素妍，因在韩剧家和万事成中与李尚宇饰演恋人而假戏追作，消息曝光让不少偶结粉丝心碎。金素妍曾在韩综《我们结婚了》与郭时阳扮演杨演夫妇，两人虽然认爱大方，但鲜少对外提及私事，对恋情极为保护，连婚礼也采非公开。不过从郭开的婚礼照片可以看出，两人确实是超幸福啊。 No 五，宋承宪、刘亦菲定情作，电影《第三种爱情》现况，2015年交往，现况不明。交往、分手都你们说就好了。宋承宪、刘亦菲因为合作电影《第三种爱情》爆出恋情，不过他们大概是十对中分手传言最频繁的，从公开恋情时就被网友揣测是炒新闻，此后分手传言几个月就一次，尤其在现韩令一出后更甚嚣尘上，惹得宋承宪在2016年7月曾透过事务所声明没分手还好好的，可惜网民不买单，7月出流。亦菲在微博上的一则贴文又被网友认为两人分了。 No 四，安在贤、具惠善定情作，韩剧《吸血鬼医生》现况，2016年3月公开恋情，5月晚婚，2017年出演韩综《结婚日记》。什么叫想婚？敢进度看安宰贤就知道。两人在2015年合作韩剧《吸血鬼医生》，虽然戏没红，不过安宰贤根据惠善倒是偷偷谈起了姐弟恋，恋情曝光后两人旋即闪婚，理由竟是太想跟对方一起生活吧。一票小粉丝都惊呆了。婚后安宰贤在韩综新西游记化身爱妻狂，根据大人每天煲电话粥，两人接着又在新婚日记大晒甜蜜生活，让不少粉丝期待下一季新婚日记罗 PD 到底会找谁加入呢。 No 三， Rain 金泰熙定情作，酷棚广告现况，2013年公开恋情，2017年1月结婚，5月金泰熙宣布已怀孕。韩流小天王 Rain 与女神金泰熙其实早在2011年就因拍摄广告相识，据闻当时 Rain 就已对女神一见钟情，入伍后靠着简讯往返渐渐抓住女神的心，正式交往后金泰熙还特别到男友的部队门口等她，甜甜蜜蜜交往了5年，金泰熙终于在1月正式成为正太太。这样就够闪雷吗？不，5月金泰熙宣布怀孕15周算起来还是蜜月宝宝呢。韩国节目更透露金泰熙养胎时会不时传讯息给老公说孩子想爸爸了，是不是超级闪？ No 二，男主和李圣经定情作，韩剧举重妖精金福珠现况，2017年4月公开恋情。今年最让人惊喜的韩剧荧幕情侣铁定是这一对，过去不管是两人合演的奶酪陷阱，或是李圣经的女王之花 Doctors 医生们，男主贺的步步惊心，两人演技都略有生硬之感。没想到这一次在举重妖精金福珠中，男主贺与李圣经自然活泼的表现让观众大呼这就是福珠跟俊亨啊，当大家正为了两人演技大跃进惊叹之际，就传出男主贺李圣经在戏外也相恋的消息，大家这才理解原来戏里这么粉红根本是真情流露呢。 No 一，
宋仲基、宋慧乔定情作《韩剧太阳的后裔》现况，2017年7月宣布将于10月底完婚。还记得去年，在宋仲基 X 宋慧乔太有爱《太阳的后裔》五大爆红理由中，调查理由第一名浪漫桥段轰炸女心嘛。原来不止荧幕前的妹子们被仲基欧巴迷得饱饱，连乔妹沦陷下去了。据知情人士透露，两人其实在拍戏时就已对彼此有感觉，但在杀青后才开始交往。不过戏落幕后，粉丝仍声声呼喊在一起是有原因的，包括典礼上的互动、乔妹惊喜现身宋仲基 FM 到剧组聚餐等，加上媒体多次爆料双宋巧合的在同个地方度假，让粉丝更确信绝对有猫腻。谣言传了大半年，双宋终于在7月松口，将在10月补上红毯，也希望粉丝们能祝福小雅口罗。光是今年认爱结婚的就多达10对金，连韩国演艺圈的月老真的挺忙的，不但帮千城桃花的有2对，踏上红毯更多达4对。但今年因戏结缘的荧幕情侣不止这些，就在最后一起分享给大家吧。今年传出交往的还有朱振摩跟张丽，合作陆剧《亲爱的对不起》尹贤民跟白珍喜，合作韩剧《我的女儿》秦四月，结婚的则有柳秀荣跟朴和轩，合作韩剧《Two Weeks》李东健跟赵允熙，合作韩剧《月桂树西装店》的绅士们，《月桂树恋人》诞生，李东健和赵允熙因一同演出《月桂树西装店》的绅士们而互有好感。今年才过一半就有这么多好消息，下半年还会不会有新惊喜？大家一起来猜猜吧。